酵匙牙、全瓷牙100蚊。到牙根之后选全瓷牙套定系酵匙牙套比较好？通常医生会推荐用全瓷牙套，因为酵匙牙套是金属同瓷的结合体，使用时间长了之后会出现金属外露、牙龈发黑等问题。临床上会有患者因核磁共振检查需要拆了酵匙牙才能做检查，但全瓷牙套有良好的通透性，内外材质都是瓷材料，看上去更似真牙，且不会出现酵匙牙所带来的副作用问题。